冷面侍卫和柔弱公主的搭配你喜欢吗？这个像小白兔一样可爱的公主，明明很害怕面前这个侍卫，就连说一句话都会胆战心惊，却还是主动让他贴身保护。为了拖住不让他走，他故意不坐马车，谁知他有他的办法。两人本应没有任何交集，因为她是皇帝的女儿乐嫣公主，性格温柔乖巧，她的朋友李长歌大胆任性，他们的父亲因为储君之争闹得热火朝天，但他们感情依旧如常。不料李长歌的父亲高居太子之位，却还是和手下密谋，要在玄武门之地斩杀李世民。他们的密谋被路过的太子妃听见，他不希望李长歌卷入纷争，只能叮嘱他这几日待在府中。谁知城内有一个蹴鞠比赛，李长歌立刻拉着乐嫣跑了过去。乐嫣喜欢魏淑玉，于是为他和他都绣了平安符。两人赶到蹴鞠场，竟当场撞见浩都在屠杀仆人，他们赶紧离开。乐嫣不小心掉落身上的平安符，被浩都捡走。这时他发现护身符丢了，心里着急，而李长歌把自己的给他。随后在球场上的比赛，大唐逐渐落入下风，而主力魏淑玉因为腿部受伤无法再继续参加比赛。乐嫣担心地去看望魏淑玉，并把平安符给他。李长歌挺身而出，眼疾手快换上了比赛服，戴上面具走向球场。几个回合下来，两方都是不相上下，最终的胜利落在了大唐上面，大家都兴奋不已。另一边，草原部落和大唐谈起一亲一事，他看中了乐嫣，但李世民并不愿意把女儿送去和亲，李建成却邀人去东宫详谈，殊不知这都是阿施勒隼设下的试探。与此同时，李长歌在球场的事被太子妃得知，他没忍住打了他一巴掌，并让他跪在了先祖面前立誓，以惩罚为由将他调离到城外读书思过。谁知马车走到一半时，车夫并没有按照方向行驶，李长歌猜想母亲有事瞒着自己，就悄悄从车尾逃了出去，但还是来晚了一步。东宫到处是鲜血，又看见李世民双手沾满鲜血从母亲房间走了出来，他非常震惊又难以置信。直到看见母亲的尸体，李世民的侍卫还要对他痛下杀手，他在三娘以命相护下逃走，明白都是李世民所作。另一边，乐嫣从浩都口中得知东宫兵变，他十分担忧，房玄龄向来疼爱李长歌，于是他向他打听好姐妹的下落。而李长歌换掉衣服略施小计，再次看到母亲的尸首，他流着泪跪在灵位前面，发誓此生一定会手刃凶手。为了查出真相，他在魏淑玉身上偷出通关令牌，然后混进了李世民房间，谁知对方早已察觉，他故意支走朝中的大臣，想要偷偷放他一马。李长歌却不想领仇人的情，他们的打斗引来杜如晦的注意，当即让士兵将他打入死牢，李世民却把他关进客房，还在深夜宣召了房玄龄，希望他出面相救。杜如晦则暗中吩咐浩都要时刻看守李长歌。次日，房玄龄找到了乐嫣，将解救李长歌之法告知他，于是他以送饭为由骗过了守门的侍卫，并在言语间不经意透露后院看守薄弱，可李长歌向来聪明，他不愿被仇人之女相救，就算拿出十几年的姐妹之情，可母亲的离世让两人无法再回到从前，现在他们是不共戴天的仇人，李长歌不想再看到乐嫣。我们是从小到大最好的姐妹，哪怕对方愿意以死谢罪，他还是打晕了他，扮作他的模样潜入李世民的房间，盗走玉玺并逃了出去。李世民得知后，下令调精兵找出李长歌，并表面功夫罚了乐嫣闭门思过。随后，杜如晦命令浩都除掉李长歌。在追捕的途中，他捡到他不慎掉落的鱼符，认出是魏家之物，于是用他威胁魏淑玉一起抓捕李长歌。与此同时，李长歌在阿施勒隼的帮助下成功出了城，谁知还是被浩都拦在半路。他生性冷酷并武艺高超，奉了义父的命令对他斩草除根。李长歌寡不敌众，最后被一处断崖拦住去路。浩都奉劝他归还玉玺，见他宁死不屈，他拔剑想要射杀对方。魏淑玉连忙抢先拉弓射过去，箭的偏离让他不至于丧命，却因此掉入万丈悬崖。与此同时，阿施勒隼和手下在河边歇脚，无意间发现岸边的李长歌，在上前救治的时候发现了他的女子身份。为了感谢他的出手相救，两人把酒聊天，互相试探彼此的身份，但是又看破不说破。而在李世民府内，因为玉玺至关重要，他万不得已之下还是对李长歌痛下杀手。随后乐嫣过来拜见，想为李长歌求情，没想到自己也自顾不暇，皇帝竟下旨让他远嫁去草原和亲。乐嫣从小就没离开过长安，如果嫁去草原，不知道会受什么样的罪。李世民为了保住女儿，只能对外谎称她身染重疾，安排她去洛阳行宫休养。魏淑玉奉命护送乐嫣，等两人到达行宫后，他本想折返长安，浩都却让他不必回去，而是随着他一起去幽州城。紧接着他又吩咐手下，若是李长歌出现就格杀勿论，魏淑玉若阻拦也一并处置。没成想他的一番话被躲在窗户后的乐嫣听得一清二楚，由于担心魏淑玉的安危，他想要上前提醒，但始终没找到机会，只能躲进最后一辆马车跟他们一同前行。谁知半路歇脚的时候，一群蜜蜂围在了乐嫣的身边，引来了浩都的警惕。
正当他们准备动手时，才发现里面的人是乐嫣公主。她被魏淑玉抱下马车，偷偷将听到的消息告知了她。魏淑玉让她放宽心，她早就知道浩都不是个善茬，因为还急着出使幽州，时间紧迫，只好带着乐嫣一同前往。在这个期间，他们得知李长歌也来到幽州。魏淑玉本想护送乐嫣去驿馆，然后趁机打听他的消息，谁知浩都早就猜到，眼看两人吵得不可开交，乐嫣只好主动要求浩都护送。他无法反驳公主的命令，只能安排贴身护卫，暗中监视魏淑玉的一举一动。乐嫣为了拖住浩都，故意不坐马车走路前行，而他假装被惹恼，牵着马就要大步离开。胆小的乐嫣没办法，一路小跑追上他。看着眼前让人又气又爱的公主，浩都无奈一把将她抱上马背，两人这才骑马而去。客栈里，乐嫣摆弄着自己绣的兔子手帕，无论他问什么问题，浩都都一言不发，实在不知该如何接话。他只能让乐嫣早点休息，可他害怕一个人，不愿意让他走。看着平时杀伐果断的浩都还有这么不自在的一面，乐嫣觉得有点好笑。他讲起自己绣的手帕上兔子的眼睛是绿色的，那是一片自由的草地，他也想要自由，可浩都依旧没有接话。浩都，我跟你说话呢，你聋了吗？见他说个不停，忍无可忍，想要一走了之，谁知乐嫣突然哭起来，浩都只好吹灭房间的蜡烛，将他强制抱上了床，随后守在床前陪着他。第二天一早，乐嫣知道他并非表面冷血无情，恳求他抓到李长歌后能留他一条性命。面对小白兔的求情，浩都无法作答，只是让他赶紧收拾行李。两人刚准备出城，浩都察觉到附近的异常，仔细一看，原来是李长歌遭到了埋伏，他身上还藏着玉玺，浩都不得不出手，三两下就把男人轻松打跑。他正准备押李长歌回京复命时，乐嫣被阿诗勒隼挟持了过来。浩都好不容易抓到人，不肯轻易放手，但又无法看着乐嫣出事，最终不再坚守义父的命令，选择听从内心。就在两人擦肩而过时，李长歌害怕乐嫣受到伤害，赶紧将他朝浩都的方向推去，而乐嫣则死死抓住浩都，为他争取更多的逃跑时间。正当他们以为李长歌已经跑远，谁知他又折返回来，原来幽州首领已经与草原人勾结，魏淑玉被抓了起来，他是来告知浩都及时出手救幽州百姓于水火，然而他眼里只有义父的任务，抓回李长歌和找回玉玺，于是将他绑到了城郊客栈。虽然他表面说着不管，却还是将乐嫣安置好后去点燃烽火通知朝廷。而李长歌逃出客栈，走之前见了乐嫣一面，得知他即将和亲，只能让他尽快返回洛阳，自己去搬救兵救幽州。谁知客栈只剩下乐嫣之后，他绝世的容颜引来两个拍花子的注意，踩好点后，他们在深夜将他骗出房间，暗中设计迷晕了他。等再次醒来时，他已经被捆住四肢上了马车，面前是一个眼球泛白的老头，乐嫣心中充满了恐惧。这时同样被拐来的女孩告诉他，这帮人是人贩子，如果不听话还会被砍断手脚卖去做乞丐。与此同时，浩都和魏淑玉顺利拿回玉玺。等他们回到客栈，发现乐嫣已经失踪，房中的贵重物品全部丢失，猜到他是被人拐走。魏淑玉对此非常自责，立刻去找乐嫣，却被浩都拦了下来，让他回去禀告李世民。得知女儿在叛乱地界流落民间，李世民心中急得不得了，却只能派人秘密查找。而乐嫣这边，自小娇生惯养的她，吃不下掉在地上的馒头，谁知被一旁的女孩拿走吃掉，还抢走了她的水。等她口渴时，才发现人贩子给他们每天的吃喝都是定量，一天没吃没喝的乐嫣恍惚间看到魏淑玉找了过来，她满心欢喜，直到被一盆冷水给泼醒，才发现刚刚是做梦。乐嫣泪流满面，恳求海老放过自己，对方却恐吓要割掉她的舌头，她感到无助极了。谁知就在这时，魏淑玉骑着马从一旁经过，乐嫣连忙探出头想呼救，谁知被女孩苏苏打晕。她的目的就是为了讨好海老，博取他的信任，两方终究是错过了。时间已经过去半个月，乐嫣依旧没有任何消息，李世民心急如焚，他实在不敢去想象女儿在外面会受怎样的罪。另一边，苏苏一杯接一杯劝酒，直到让海老醉得不省人事。他叫醒熟睡的乐嫣，将逃跑的计划告诉了他，并希望他能够帮忙。乐嫣有些犹豫，但在苏苏的一番话之下，单纯的他相信了，尽心尽力地帮苏苏逃了出去，可他却直接逃走，根本不管乐嫣的死活，他只能无助地哭泣。第二天一早，他醒来发现周围空无一人，等他出门查探时，映入眼帘的是苏苏的尸体。乐嫣瞬间吓得瘫软在地，听着海老魔鬼一般的大笑，他惊恐的落泪。不久后，他们所在的城池已经被草原人打了进来，城内的百姓四处逃命，人贩子赶紧关上了房门，外面的呼救声传到乐嫣的耳朵里，他无法坐视不管，于是鼓足勇气拿起剪刀威胁他们开门让百姓们进来，怎料却被一脚踹倒在地，紧接着大门被狼狮的士兵踢倒。看着姿色美丽的乐嫣起了歹意，而他故意看向海老的方向，让士兵注意到他，他趁着对方愣神，赶紧趁机逃了出去，可在逃跑途中还是被困在了一群难民当中。百姓们为了活命，
纷纷向草原人下跪。可身为大唐公主的乐嫣，骨子里的骄傲绝不允许自己向侵略者下跪。她不从大众的行为很快引来了不满，士兵就要一刀将她砍死。没想到对方的头领及时出现，救了她一命，还放过了所有老幼妇孺。而李世民始终忧心着乐嫣，浩都还处于北境之中，房玄龄希望他帮忙找一找，杜如会明白他的意思，让他自行处理。与此同时，焦急寻找乐嫣的浩都跟魏淑玉再次在客栈碰面，两人交换消息，依旧没有任何进展。而乐嫣逃过一命后，终于找到距离最近的官府，他表明了自己的身份，希望官府能给长安捎个信，让自己早点回家。可当初被拐时能证明身份的物件都被拿走，无法证明自己的身份，官府认定他是骗吃骗喝的难民，还要将他给抓起来。乐嫣害怕的边跑边哭，独自流落在热闹的集市。可万万没想到，就在他刚刚走后，浩都跟魏淑玉也来到云州，他要集结官府所有的人查找乐嫣的下落。等官府看清公主画像时，顿时吓了一跳，得知公主下落的浩都来不及治官府的失职之罪，当即安排人大肆搜查。这时乐嫣刚买了一个饼，却被男孩偷走了荷包，荷包是李长歌送的，他可以不要钱，但为了追荷包跑了几条街才终于拿了回来。当他看到官府找人阵仗这么大，还以为是不想放过自己，乐嫣不得已躲进了一个织布房，听到外面急促的敲门声，他恳求柴娘子收留自己。柴娘子示意他先进院子躲躲，自己则去开门应付官兵。官兵们气势汹汹，被吓到的乐嫣不小心弄出动静，瞬间引起了官兵的注意，他连忙躲进了水缸。眼看就快憋不住时，官兵们终于离开，好心的柴娘子看他这么可怜，同意再帮他一把。换好衣服后，柴娘子带着乐嫣去给方里的其他娘子打招呼，身为公主的她第一次见面就给众人行了一个最高的礼，他们虽然看不懂，却觉得非常赏心悦目，甚至忍不住跟着学了一番。乐嫣来到晚上住的地方，为了感谢柴娘子的救命之恩，承诺会好好报答她。而官兵们翻遍整个城都没有找到公主的下落，浩都和魏淑玉绝望地以为乐嫣已经离开了云州。第二天晌午，乐嫣终于睡醒，柴娘子带着她来到厨房，让她饱餐后离开。乐嫣害怕出去又被官兵抓住，于是恳求她能收留自己，自己什么活都能干。柴娘子虽然不信她的话，但也不忍心看着她流落在外，同意收留了她。县衙中，魏淑玉喝得酩酊大醉，如今乐嫣生死未卜，她还在想李长歌，浩都不由得怒斥起她。魏淑玉痛苦万分，讽刺她是杜如晦的提线木偶，浩都并未与她计较太多，最后将她送回房间。与此同时，李世民登基为帝，问起魏淑玉之事，虽然他没有找到乐嫣，但还是封她为监察御史。另一边，小笨兔乐嫣从小娇生惯养，没有干过什么粗活，就算有老师傅的带领，依旧听得云里雾里，做出的东西差点给柴娘子气出心脏病。这天休假，乐嫣正绣着她最拿手的兔子，从小生长在皇宫的她只能表示会尽快学会织布，谁知又遭到了其他人的嘲笑，认为她在做公主梦。随后有一个大生意上门，柴娘子知道乐嫣学得很慢，于是将最简单的工作交给她，可她还是搞得一团糟，无端添了很多麻烦，柴娘子一气之下将她赶了出去。乐嫣为了得到原谅，在门外自罚站了一宿，希望最后给自己一次机会，可她不想再留下拖后腿的乐嫣，于是讽刺她的无用。乐嫣鼻子一酸，委屈迅速涌上心头，她真的找了棵歪脖子树，想要结束她这悲惨的一生。好在柴娘子及时出现拦住了她，她是个刀子嘴豆腐心的人，为自己刚才冲动的行为道歉。柴娘子的一席话将乐嫣从死亡线上拉回，她抱着她痛哭起来，随后两人就一起回了布房。此时客户正好来验货，他一眼就看中乐嫣绣的小兔，并愿意出高价订购，有多少要多少。乐嫣终于找到自己留下的价值，自此以后他虽然还会时不时的添乱，但这么久的相处，他们早已比亲人还亲。这一天他得知布房的一批布被退，于是提议拿到集市上卖。与此同时，浩都和魏淑玉依旧在寻找乐嫣，两人在客栈相遇，见他感染风寒，他提醒魏淑玉照顾好自己，并让他先启程回长安。而乐嫣绣的小兔也被商家销往了全国各地，浩都一眼就认出来，高价问出手帕的来源，这才知道他们兜兜转转这么久，乐嫣就没有离开过云州。他立刻快马加鞭赶去，这边的乐嫣正在帮布房外出卖布，谁知被客人迷迷污蔑偷了东西，为了证明荷包是自己的，他将里面的钱数详细讲出来，而迷迷的荷包也是李长歌送的，他一直特别珍视，因此十分准确地说出荷包的配色图案和里面绣的兔子。乐嫣也非常震惊，迷迷将荷包抢了过来，展示给了众人观看。乐嫣瞬间被当成了小偷，她只能委屈地收拾散落的布，直到回去看到柴娘子，她再也忍不住哭了出来。柴娘子还以为是没有卖到钱，还安慰她不要担心，谁知乐嫣拿出了今天的营业额，看到这么多的银钱，柴娘子一时间又惊又喜，终于不用担心她会饿死街头。原来昨天他们就收到消息，凡是因为战乱流落在外的难民都可以返乡回家。乐嫣想跟着队伍一起前往洛阳，
所以今天是最后帮布房做事。柴娘子担心他盘缠不够，悄悄给他一笔钱。乐嫣最后一次拥抱着柴娘子。与此同时，妮妮的同伴已经在其他地方寻回了他弄丢的荷包，他这才发现是自己弄错了，于是拿着荷包焦急地回到乐嫣迈步的地方，可早已没有他的身影。既然两个荷包十分相像，妮妮猜到都是出自李长歌之手，决定先返回草原问问。而柴娘子将乐嫣送到城门口，乐嫣很感激他这么久以来的照顾，于是亲手绣个荷包留作纪念。临走之前，柴娘子还在包里放了很多干饼，留给他赶路吃。乐嫣做了最后的告别，随后就随着难民一同离开了。次日，李长歌看到迷迷拿回两个一模一样的荷包，他很是疑惑，得知乐嫣在云州卖布，猜到他一定是出事了，于是立刻动身赶往云州，却发现了一直在追杀自己的浩都。李长歌只能暂时避开，而浩都来到布方时，却被告知乐嫣刚刚离开，并且随着难民一起去了洛阳。他们再一次错过对方。早知道她是公主的话，我多给她带几个胡麻饼呢。而李长歌也在柴娘子口中得知乐嫣没有生命危险后，就没有继续打听，因为他知道有浩都在，他一定会找回他。而在南下的队伍中，尽管乐嫣已经不再胆小，可在难民堆的日子也不容易，时刻担心有人抢食物，好不容易选到一处隐蔽的地方，没想到还是被人抢了去。就在男人准备饱餐一顿时，突然被人用石头砸晕，原来是上次偷他荷包的小乞丐小五。他看不惯这种恃强凌弱的强盗，还讽刺乐嫣太柔弱，随后将饼子分给他一块，还让他以后再受欺负就打回去，扯头发抓脸，只要管用就行。到了晚上，同行的难民都支起了火堆，乐嫣害怕再次被抢，于是来到一处偏僻的树后躲着，却被突然出现的小五吓一跳。他跟了上去，看到他在钻木穗取火，乐嫣看着热气腾腾的蘑菇，想要跟他买货拿饼子换，谁知小五直接分给了他。谈话间，他得知小五从小无父无母，跟着一堆乞丐混吃混喝才能长到这么大，乐嫣一时很心疼他。就在这时，白天得罪的男人找到了他们，小五连忙拉起乐嫣就跑，男人在后面紧追不舍。谁知乐嫣突然崴脚，男人拿起木棍来到身后，他赶紧护住小五，棍子打在了乐嫣身上。小五见状连忙跪地求饶，怎料男人还不解气，对着他卯足了劲的抽打。面对恃强凌弱的情况，两人只敢怒不敢言。虽然小五表面逞强，坚持称自己没事，但身体早已出了毛病。第二天，乐嫣发现难民已经全部离开，他焦急喊着小五起来，却发现对方在发烧，没有医疗条件的乐嫣只能一直陪着他。等小五醒来后，发现他们已经掉队，他怪乐嫣在荒郊野外落单，无疑是落入狼口，他催促他赶紧走，保住命才是最重要的，但他却不愿一个人离开。经此一事，乐嫣告诉小五，他们一定会好好活下去的。为了能早日回家，他强撑发烧的身体，两人就一起搀扶着追赶队伍。与此同时，浩都一路打听，终于找到南下的难民群，他拿出画像向众人打听，但难民都忙着赶路，并没有留意别人的去向，只有打过乐嫣一棍子的男子有印象，可他害怕会找他报仇，便故意隐瞒了行踪，随后带着大部队继续赶路。一路上，乐嫣都尽心照顾虚弱的小五，让没有过父母疼爱的他第一次感受到温暖，他让他再坚持坚持，只要到了洛阳，一切都会好起来。他承诺他想吃什么就吃什么，无论想做什么都可以。小五带着对未来的憧憬进入梦乡，两人相互扶持走了许久。这天小五醒来，发现干粮已经不多，他身上的高热也越发严重，乐嫣为了他尽快恢复，谎称自己肚胀，把两个饼子都给了他。小五看破不说破，把饼子分给他一个。两人在路上遇到一群难民，他们杀了衙门官兵，抢了所有粮食，乐嫣忍不住指责他们的行为，却遭到了排挤。与此同时，浩都将乐嫣的消息告知李世民，他心底欣慰，如今洛阳遍地流民，他派太子和魏淑玉一同前去。接下来几天，小五的病情越来越重，于是乐嫣背着他从天亮走到天黑，小五让他不要再管自己，说罢就倒了下去。他唯一的愿望就是吃白米饭，乐嫣承诺只要他好起来就让他吃个够。紧接着他再次背起他赶路，一路上都在鼓励小五，洛阳马上就快到了，乐嫣终于看到洛阳的关卡。然而小五却在此时闭上了眼，他想带着他进入关卡，谁知遭到了士兵的驱赶。这时浩都突然出现，拦住了士兵，看着眼前这个破衣烂衫的公主，他的眼里满是心疼之意。乐嫣哭诉着委屈，过度的劳累和伤心让他晕了过去，浩都心疼地把他抱在怀里，而昏迷中的乐嫣依旧不停呼唤着小五的名字，浩都担心他做噩梦，急忙叫醒了他。乐嫣醒来的第一件事就是问小五在哪，得知已经把他好好安葬，他泣不成声，认为小五一定在埋怨他，如果当初他不救自己，就不会被难民棒打。收拾好情绪后，他让浩都陪自己去看小五。浩都惊奇地发现，以前对自己避之不及的公主，如今一点也不害怕他了，曾经那么胆小的公主，如今却将生死说得这么云淡风轻，浩都打心眼里心疼，他拿出当初捡到的平安符给他，而他却留给了他。第二天，乐嫣在小五的坟前摆满白米饭，
希望战乱早点平息，世上少一点像他一样的孩子。乐嫣端起一碗米饭，含泪替小五吃了下去。小小的坟墓承载了他对他的所有感情。回到家里，婢女端来一套衣服，想服侍乐嫣沐浴更衣，只是在这一路上他的性子改变了许多，于是婉拒了婢女的服侍。就在这时，浩都接到了李世民的书信，他担心乐嫣思念父亲，急忙要将书信拿来，谁知一进门就撞见刚刚沐浴出来的公主。浩都连忙向她请罪。乐嫣拿过信件，得知弟弟马上要来洛阳，于是不想急着回长安。太子年纪小，玩心大，他如果留下来还有帮得上忙的地方。浩都发现自从乐嫣回来后真的变了许多，而他回想起从前看人总是只看表面，现在他知道识人须识心，有的人面冷心善，就像浩都一样。而另一边，李长歌和乐嫣一别后，和阿诗勒隼来到草原上，经历了许多艰难险阻，最终被司徒救回大唐。他在师父的陪伴下住进了流云观。几天后，太子一行人抵达洛阳，他想在众人面前亮出自己的身份。魏淑玉劝说无果，结果难民发了疯的冲过来。府衙中，乐嫣听到动静想亲自前去查看，浩都却拦住了他。但他很了解外面的难民，而且有他在身边，他就不会出事。浩都只好同意让他出门。随后乐嫣以大唐公主的身份去安抚闹事的难民，并且承诺朝廷会解决住房和食物的问题。难民们很快得到了安抚。就在这时，人群中一个额头受伤的男人引起了他的注意，他下意识想为男人治疗，谁知对方却开始躁乱不安。好在浩都及时拦住，原来他早就发现男人假装受伤，故意煽动难民在公主府闹事，于是逼问他到底想干什么。没成想对方嘴硬不肯说，浩都本想就地正法，却被乐嫣阻止，两人顺利解决了闹乱。随后他在人群中看到了魏淑玉，他虽然心里爱着李长歌，但很庆幸他能平安，他为弄丢他感到抱歉。可乐嫣并不后悔走这一遭，两人聊了很久很久，这一亲密的场面让浩都看得心里有些泛酸。这时太子侍女来报，太子高热不退，无法抚恤难民。乐嫣一听就知道是装病，于是他前去安抚，希望他能尽快成长起来。另一边，魏淑玉找到浩都，表示是当初他执意追杀李长歌，才导致乐嫣无人保护，被人拐走，他希望他不要执念太深。流云观中，李长歌这几天不眠不休，呆坐在进士的画前，回想这一路上的经历，陷入了深深的自责。观主前来点拨他，在他的开解下，李长歌打开了心结，为自己取了新的名字阿离。这一天，浩都陪同乐嫣去救济灾民，在途中遇到了一个追着尸体的小女孩，她的弟弟因瘟疫去世了。乐嫣忍不住抱住她，因为她能懂这份痛苦，并告诉小女孩要好好活下去。另一边，太子上街四处游玩，他不知道的是，自己的一举一动早已被有心人时刻关注。一名小男孩诚心故意接近太子，上演一场拯救的戏码，取得了他的信任。而太子因为擦伤了手，耍赖撒泼，不愿意去安抚难民，乐嫣只好代替他去。谁知他前脚刚走，太子就要去紫薇宫游玩。李长歌也来到南山的救灾点，了解到五娘的悲惨身世，他彻底走出心魔，决定留下救济难民。乐嫣没日没夜处理难民的事，劳累得不小心睡着，看着眼前的公主，浩都有了自己的小心思。只见他慢慢挪动肩膀，朝乐嫣的方向靠了过去，谁知他却突然换了一个睡姿，让他的小心思落空。这天，乐嫣准备了治疗外伤的药，想要去南山最大的难民基地给他们一些帮助。婢女害怕他再次走丢，不想让他单独出门，但在乐嫣的坚持下，他还是只身来到了难民区，将带来的药和食物分给了大家。谁知竟碰到了李长歌，乐嫣顿时红了眼眶，二人历经波折再次见面。李世民在玄武门之变杀了他一家，李长歌虽然还恨他，但也知道他是一个为民的好皇帝，所以放下了曾经的执念，两人又做回了好姐妹。他们都对遇到的苦只字不提，却又担心着对方，有好多好多的话想说。谁知浩都也来到了南山，婢女看到他的身影赶紧通知乐嫣，他连忙让李长歌躲起来，并约定明天申时在方氏相见。不料他离开的身影还是被看到，浩都想追上去查个究竟，乐嫣赶紧将他拦下，谎称自己不舒服，他紧张地将他抱了起来，完全忘记了刚刚的事。而李长歌看到两人亲密的一幕，不禁吃起了他们的瓜。次日，乐嫣准备去见李长歌，但婢女不敢让他独自前去，于是将这件事告诉浩都，两人一同前去。可约定的时间已到，乐嫣正在想办法，他看到路边一家客人很多的店铺，于是让浩都进去买吃的，他很快答应了，嘱咐他乖乖待着，顺利把人支开。乐嫣刚准备逃跑，又被喊住，原来是问他要什么口味。得到答案的浩都彻底融入人群，乐嫣趁机溜走，在集市上搜寻李长歌的身影，随后被拽进偏僻的巷子，好姐妹这才顺利见上。李长歌感叹他的变化很大，打心底为他高兴。而乐嫣一路走来，他成长了许多，也找到了真正想做的事。李长歌无条件支持他，并将自己的住处告诉他。与此同时，浩都已经买好糕点走了出来，一抬头却发现不见乐嫣的踪影，他立刻急坏了。而乐嫣还在和李长歌寒暄，好在他及时想起还有一个浩都在等着他，
于是简单告别后匆匆离开。另一边，浩都以为自己又弄丢了乐烟，正失魂落魄的满大街寻找。这时他一个回首，看到一个熟悉的身影，乐烟拿着唐人道歉，还要将唐人送给他。浩都此刻再也控制不住，紧紧将他拥入了怀里。乐烟一瞬间傻眼了，随后他松开了手。为了缓解尴尬，浩都赶紧岔开话题，拿走他手中的糖，两人一同回到府衙。在门口遇到了杜如晦，他见到公主无事就安心了。本想让浩都送乐烟回长安，对方却想尊重他的意愿，杜如晦立刻拆穿了他的心思，最终准许了。直到浩都回家，都一直好好珍藏那个糖人，舍不得吃掉。李长歌和乐烟在南山赈济难民，众人将他们当成活菩萨，对从未露面的太子颇有微词。随后两人遇到全娘在背水源，外面都在传三日内有大火降临，所以大家都在提防。恰好此时魏淑玉来找乐烟，他想和李长歌单独聊聊，却被对方拒绝。而太子正在整日寻欢作乐，还将程心留在身边。阿诗勒损还在四处寻找李长歌，虽然在流云关看到熟悉的背影，但并没有将两者联系在一起，没有找到人，他心底满是失望。与此同时，李长歌在街上遇到造谣大火的人，他却没能抓住。紫薇宫中，杜如晦也和浩都提起谣言一事，传言就是从这里烧起来的，他要求把宫中烛火熄灭，太子还得选吉日亲自寻难民住所表示诚意。而乐烟看得出这次造谣是冲着太子而来，他的这番觉悟让杜如晦对他的成长刮目相看，他定会处理好此事。另一边，魏淑玉来流云关见李长歌，劝他早日离开这里，他却坚持要帮助灾民。这时候杜如晦带着浩都一同前来，看着门外排队的两个人，魏淑玉生怕被发现，急急忙忙地带人跑到药房，而这一切都被浩都尽收眼底。他大步向对面药房走去，观主却突然出现，阻止了他的进一步行动，稍后又将李长歌带到后院，他感谢他的解围之恩。谁知对方早已猜出他的身份，并劝导李长歌不该继续和杜如晦互相残杀。另一边，身患重病的杜如晦受到指点来找孙思邈治病，他一把脉就知道眼前之人灯枯油尽了，但因为被对方打动，于是愿意帮他续命三年。洛阳城街头，李靖正和夫人准备回府时，没想到半路上听见乞丐正在传播太子是灾星，而在街上寻找李长歌踪迹的阿诗勒损也听到了这番话，见到乞丐离开，两人急忙跟了上去，最后来到一处荒芜之地，屋内空无一人。李靖刚想要离开，乞丐突然从身后向他袭击，正在这危急时刻，阿诗勒损从天而降制服了他，谁知乞丐是死士所化，他立马拿出早已备好的毒丸，一口咽下自尽而亡。三日之后，今晚是流言的火劫之日，李长歌和乐烟都心绪不宁，两人前往紫薇宫。此时程心带人前来四处撒下火油，一把火点燃了紫薇宫，百姓们慌乱不已，乐烟等人赶紧进宫救人，宫内已经乱成一团。李长歌在救火时看到一个穿着太子祭服的稻草人，太子不知踪影，他提醒乐烟这是一场蓄谋已久的行动，因为有人看到了他的脸，李长歌必须先行离开。大火扑灭后，杜如晦与浩都匆忙赶到，在盘问宫中侍女后，怀疑指向了李长歌，他力不从心地吐出鲜血，浩都连忙将他送去流云观。乐烟则十分担忧李长歌，准备去流云观相助。在流云观门口，浩都遇见了乐烟，他谎称是为杜如晦而来，自己迷了路，需要他送他进关，他想以此来拖住浩都，让李长歌趁机离开。另一边，杜如晦正为李长歌的事忧心，他知道乐烟铁了心要保护他，于是想了一个计谋，让浩都先是在乐烟面前假装自己要派兵围剿，等到他真的相信要去通知时，浩都再一路派人跟踪。可李长歌此时并不在流云观，他只好先留下纸条，等李长歌回到家看到乐烟留给他的消息，他警惕地烧掉纸条，然后就赶去赴约。殊不知浩都已经带兵先一步来到茶楼，并且控制住了乐烟，坐等他落网。就在脚步声越来越近时，乐烟想喊却被死死捂住嘴，本以为李长歌插翅难逃，没想到来人却是送菜的小二。浩都立马意识到不对，连忙带着人前去追。乐烟急忙来到窗边查看，看到他被人救走，悬着的心终于可以放下来。原来就在刚刚，一直在寻找李长歌的阿诗勒损发现浩都带着一大群士兵，于是一路跟踪，终于探查到他的目的。就在李长歌准备敲门时，他及时出现拦住，两个人为了逃避追兵来到了洛阳最大的酒房。阿诗勒损没多说就抱住了他，表达了自己的心意。李长歌十分感动，但并不准备以身相许，话语刚落，门外的动静引起他们的警惕，然而定睛一看，居然是太子李承乾。他质问对方情况，结果却得知他是偷溜出来玩的，而不是被人绑出来的。如今他的失踪和紫薇宫起火给城内的老百姓造成麻烦，见到他如此不懂事，李长歌觉得打要趁早，于是将他带到一间香铺馆里，在那里好好接受教训。晚上在阿诗勒损的引领下，李长歌和朋友再次见面，而杜如晦在洛阳城内大肆搜捕，他在这里已经不安全了，他想带他回草原，李长歌却不愿意。最后商议后，众人决定先离开洛阳，
其他的等出城再议。另一边，浩都没有抓到李长歌，他率兵回来后发现乐嫣正在崖中等待，一靠近就被他狠狠扇了一巴掌，他对他无比失望。本以为两人经历了这么多，浩都不再是从前那个冰冷的人，没想到都是自己一厢情愿。李长歌从长安一路逃亡，从未做过有伤大唐的事情，面对乐嫣的指责，浩都百口莫辩，他这一次是真的被伤透心，最终失望的离开。魏淑玉劝他为了值得的事而活，不要失去重要的人。浩都一时间有了动摇，第一次向义父质疑他的决定。一个甘愿为百姓牺牲生命的人，不可能成为大唐的疑犯。杜如晦怒斥他，决定亲自去抓捕李长歌，让他去面壁思过。随后杜如晦前来流云观，故意让观主帮自己看病，让手下去搜查李长歌的踪迹。谁知正在此时遇到了想杀他的锦瑟夫人，他假称太子已经被害死，试图让他自杀谢罪。幸好旁边的观主及时提醒，才让杜如晦清醒过来。就在锦瑟夫人出手之时，李长歌冲了出来，为救杜如晦背后挨了一刀，并将他送出观外，剩下他独自面对敌人，但逐渐落入下风。性命攸关之际，阿诗勒隼及时出现，再次救了李长歌。与此同时，杜如晦出关后发出救援的信号，浩都等人看到后赶来，立刻准备救出李长歌。李靖指挥着下面的弓箭手，很快将里面的敌人射杀大半。锦瑟夫人见势不妙要逃，却被阿诗勒隼拦住，随后敲晕了他。他和李长歌趁机躲到后院，等杜如晦进入观内，并未找到人。见观主执意维护，杜如晦决定不再追究他的事，并向观主赔罪道歉。对方只劝他早日放下执念。与此同时，他向李靖提起太子的失踪，想要大力搜查全城，对方却怕打草惊蛇拒绝了。乐嫣想到了万全之法，需要杜如晦借兵符一用。接下来的几天，乐嫣在城中施粥给穷苦百姓。这时他注意到一个神色奇异的男子，他带着一名小女孩出城，想要杀了他。幸好浩都出手相救，并带着小女孩来见乐嫣，这次救下他全凭他的警觉。洛阳城也按照他的计划部署，乐嫣见小女孩无事，于是将人交给了浩都，他想要送她回去却被拒绝。另一边，李长歌醒来后，他喝完药想起了太子，连忙将其下落告知乐嫣等人，他们一同前往，在香扑馆见到了太子，还没来得及心疼他，只听他喊着要杀了李长歌，态度非常狂妄，让乐嫣再也忍不住了，出手狠狠教训了他，让他不许再提。几天后，随着灾情逐步得到缓解，乐嫣也完成了属于他的重任。在浩都和魏淑玉的陪伴下，一行人启程返回长安。另一边，李世民为灾情颁布的救民措施让李长歌不禁感叹，他才是大唐最好的选择，如今他的身份留在洛阳不方便，于是打算去大漠看看。阿诗勒隼也要同行，在离开之时，李靖还前来相送，并把兵法技能传授于阿诗勒隼。而杜如晦回到长安，把李长歌的消息告诉李世民，他得知后十分欣慰。返回长安的途中，乐嫣等人在驿站歇息片刻，浩都主动道歉，可他并不想原谅他，面对靠近的首扶，他也视若无睹。浩都并没有就此放弃，到了晚上还送来了宵夜，却没有任何回应，他只能无奈离开。魏淑玉不想辜负他的心思，便把他准备的晚膳送了进去，劝乐嫣生气也要吃饭，可一听是浩都准备的饭，他又赌气不吃。于是魏淑玉告诉他，其实是浩都救了李长歌，原来在那天，为了彻底清剿这些叛将，李长歌主动回去与他们大战，可等到朝廷的援兵到来时，只剩下叛将的尸体，李长歌却不见了踪影，就连他的尸体也不曾发现。而浩都早已发现了他，可他害怕义父会继续对其不利，便隐瞒了他的行踪，等人不注意时故意放走了李长歌。魏淑玉希望他不要拒绝保护，浩都是一个不错的侍卫。不久之后，乐嫣和太子抵达长安，父女俩见面喜极而泣，他的成长让李世民刮目相看，对他既心疼又欣慰。乐嫣提起李长歌，希望有一日他能放下心结归来。到了用膳的时候，看到桌上的美食佳肴，他不禁想起了百姓的疾苦，只希望父亲能早日让大唐子民过上好日子。乐嫣又提起了收留他的柴娘子，想为他讨个恩典，同时让李世民准许他出宫，他准备考察农桑，体恤百姓之苦。第二日，乐嫣准备出宫，浩都奉命陪同他，可他却只远远地站着，不解的他发出疑问，浩都以为他不想看见自己，于是准备再站远点，没成想却被乐嫣叫住了，并以公主身份命令他靠近。浩都的内心纠结了良久，最后大步来到他身边，把心底话说出来，因为不希望惹他不开心，只要乐嫣安全，他就没有什么可担忧的。说完话后，浩都准备转身离开，乐嫣及时拦住了他，他感谢他救了李长歌一命，以后也让他保护自己。这一刻，大灰狼和小白兔终于冰释前嫌，这时田里有一对依偎的老人，让乐嫣想起了魏淑玉，但他并不喜欢他。浩都鼓励他勇于表达心意，哪怕被拒绝也没关系。于是在这一天，浩都告诉魏淑玉，乐嫣最近考察农桑的辛苦，因此他抽出一天时间和他一同出来。乐嫣知道他喜欢的是李长歌，但忍不住向他告了白，他愿意等他喜欢上自己，和他做并肩同行的人。
可魏淑玉从小把她当亲妹妹，从来没有过其他的心思。她帮乐嫣把头上的油菜花拿掉，可这个动作却让她误会。没等她来得及解释，乐嫣开心地握住她的手。一旁的浩都以为她如愿以偿，心底默默为她感到高兴。没过多久，魏淑玉作为大唐使臣来到大漠，诚邀首领们奔赴长安商讨合盟之事。他和李长歌久别重逢，亲切交谈的模样让一旁的阿诗勒隼醋意大发。夜晚，漠北王对李长歌的身份产生怀疑，质问他为什么认识大唐使臣，而他坦诚自己真正的身份，并毛遂自荐去长安谈联盟之事。阿诗勒隼等人也跟随前去。众人刚到长安，珍珠就被城中的繁华所吸引，而李长歌感慨万千，他还是回来了。这一天，乐嫣出宫去找魏淑玉，可他却神色匆匆，没有注意到他。他上前问过才得知，魏淑玉刚刚西行归来，安顿好漠北郡主就去述职了。于是乐嫣来四方馆拜见，见迷迷刚好出来，他把他错认为漠北郡主，并认出他是抢走荷包的人。迷迷知道李长歌和皇宫有仇，于是故意隐瞒过去。乐嫣失望地离开。与此同时，李长歌带着阿诗勒隼来祭拜母亲，不曾想遇到了李世民，意外得知他也常来祭拜，并在魏征的口中得知，当年母亲和李世民两情相悦，是父亲醉酒时犯了错，当初他看到的也并非真相，李世民并没有杀害母亲。魏征将新的户籍和文书交给他，希望他用新身份重新生活。今日的这番话语给李长歌带来了巨大的冲击，一时之间难以接受事实。阿诗勒隼陪在身边开导他，两人约定以后隐居田园。另一边，乐嫣回到宫中思考后，认为迷迷不是漠北郡主，而他一定认识李长歌，于是他带着侍女出宫，想确定对方在不在四方馆。为了安全起见，他不想惊动任何人，谁知在街上遇到了浩都，而他为了乐嫣的安全，远远跟在后面保护。随后，乐嫣和李长歌在四方馆相见，两人十分欣喜，并在介绍下，他认识了阿诗勒隼和迷迷。一行人到房间闲聊，外面传来阿诗勒部落来使臣的消息，大漠一直居于阿诗勒部落，众使臣十分慌忙，连忙收拾行李想离开。就算乐嫣亮出了永安公主的身份，也震慑不动大漠的人。浩都担心他有危险，拔剑上前平了这场动乱。与此同时，大小可汗都来到大唐四方馆设宴招待使臣。义成为了破坏这次会盟，他提起当初约定和亲的事。大唐素来重诺，即使是身为公主的乐嫣也不能随意推翻盟约。李长歌察觉不妙，让浩都先带着乐嫣离开，这里由他来应对。另一边，浩都带着乐嫣离开后，见他忧愁的模样，他一狠心想要带走他，但话还没说出口，很快魏淑玉就来了。乐嫣像是看到了他的依靠，扑在他的怀里大哭起来。魏淑玉也知道了和亲的事，他想回家劝说父亲，上奏皇帝拒绝和亲，可眼下是大漠和盟的关键期，乐嫣不希望因为自己影响，绝望的他突然想到了假死脱身。魏淑玉却说这是下下策，一定还会有别的办法。见他的一再推脱，不禁让乐嫣产生怀疑，就算自己嫁去草原他也不在乎。得知他一直把他当妹妹，乐嫣难过不已。等魏淑玉刚走出门，就被不知情的浩都叫住，询问他要怎么解决，而他却一言不发，惹得浩都忍不住和他大吵一架。乐嫣听得心烦不已，直接将两个人都赶走。夜晚，浩都贴心地为乐嫣披上披风，一转头发现是他，他的脸上闪过一丝失落，知道他想看到的是魏淑玉，他准备去将人绑来，然后帮两人远走高飞，后果都由他来承担。乐嫣却叫住了他，他决定不再逃避和亲，人生得靠自己去争取，他绝不会去和亲，只希望浩都能永远站在他身后，做他最坚强的后盾。与此同时，阿诗勒隼前来质问义成他到长安的真正目的，对方却用李长歌来威胁他，他只好离开。而魏淑玉这边虽然没有好办法阻止和亲，但他还是找到父亲帮忙。魏征深知这场联姻背后的阴谋，如果不想让乐嫣远嫁草原，只有一个办法，那就是成为公主的驸马。他让他考虑好自己的心意再做决定，可魏淑玉对乐嫣没有任何男女之情，无奈之下他来找到李长歌。他从他炽热的眼神看出他并没有放下自己，如果真的强行迎娶了乐嫣，那也只是将他从一个火坑推进了另一个火坑。李长歌明白了他的担忧，不过他已经想出了更好的应对之策，只需要等待一个合适的时机。与此同时，太极宫中的重臣为了和亲之事争论不休，但多数人因为怕事都选择同意和亲。听到这里，乐嫣不得不闯进来，他不愿嫁去草原，谈起了家国天下跟子民，认为大唐不必一再妥协。而陈侍郎却讽刺他，不如前朝的义成公主，本想借此打压他，没想到给了他立牌忠义的机会。他一番慷慨激昂的话，把原先赞同的大臣说得心服口服。浩都也带着杜如晦到来，有了他的支持，李世民也更加有了底气。他让乐嫣三日后跟自己一同前去会见草原的可汗，亲口告诉他们旧约已废，大唐拒婚。时间很快来到会见这天，李世民如约带着乐嫣会见各部落的首领。义成向大唐皇帝提出和亲之事，乐嫣当场就拒绝了，本想借着此事羞辱大唐，没想到他们直接选择毁约。不过同不同意和亲都不影响他们的计划，
一城挑唆几个部落的情绪，如今大唐轻易毁约，那将来也会因为各种理由与其他部落撕毁盟约，众人一时间开始摇摆不定。李长歌知道此刻就是他一直在等的时机，他站起来提醒大家，千里迢迢来长安，目的是为了与大唐交好。他顺势提出了为乐烟比武招亲，选一位最优秀的驸马。尽管一城一直阻拦，但在李长歌的刺激下，年轻气盛的舍尔自是认不得输，而李长歌的本意是让阿诗勒隼先上去迎了他，再故意输给魏淑玉，乐烟就不用去草原和亲。谁知阿诗勒隼死活不同意，两人没谈拢，李长歌拉着乐烟就离开。乐烟不希望他们吵架，称他不愿强求。李长歌不禁感慨，他真的长大了。为了确保明日大唐能赢，他带着乐烟来找太子，从他的亲信中挑了一名比较厉害的打手。乐烟知道弟弟从小就不靠谱，不免心里还是有些担心。另一边，杜如晦早已病入膏肓，久卧病榻的他还心系大唐，更担心浩都。他早已知晓他的心思，明日的擂台比武让他务必赢下此战，只要他能够赢到最后，就可以不再束缚于规矩，为自己多考虑。次日，大漠各部畏惧舍尔高强的武艺，纷纷缴械投降，甚至还大力劝说让珍珠气得一蹦三尺高。随着鼓声敲动，比赛正式开始。太子带来长孙敬前去迎战，乐烟则扮作小侍女观战。谁知两人刚一交手，他就被舍尔一脚踹出擂台。这场比赛还没开始就结束了。看大唐的选手如此废柴，舍尔更加嚣张起来。其实堂堂大国，怎么可能没有一两个能打的？他们是在等魏淑玉。李长歌好意安排这局，就是希望他出来打败舍尔，完成乐烟的心愿。谁知魏淑玉来到比赛现场，竟先将他叫去了后院，告诉他自己会帮他去打擂台，但是以哥哥的名义而战。乐烟见状直接拒绝了他的好意，他希望站在擂台上的人是因为爱他才去战斗。红着眼睛的他回到观赛台，见此情景，李长歌着急地拉住阿诗勒隼，让他跳下楼去应战，如果再没人打赢，乐烟就真的要去和亲了。可他喜欢的是李长歌，所以极其不愿意。眼见大唐无人再上擂台，舍尔开始倒计时，就在最后关键时刻，他都做好硬推他上台的准备。这时一个声音突然响起，来人正是乐烟的侍卫浩都。虽然他不如草原男人长得雄壮，但剑术在大唐却是数一数二，一开始成功占了上风，抓住机会砍伤舍尔。他继续乘胜追击，谁知魏淑玉突然闯进视线，让他不由得看向乐烟。这一愣神让舍尔有了可乘之机，一脚命中他的头部，将他打得失去还手之力。而观赛台上的乐烟心疼不已，他跑到擂台边认输，想阻止他继续挨打。即使遍体鳞伤，浩都也丝毫没有认输的念头，每次倒下他都咬牙坚持，也让乐烟不要认命。他强撑最后一口气站了起来，舍尔想快点结束比赛，用尽全力给他最后一击，谁知浩都却借助这股力量将他反扑在地，瞬间的窒息让他再也反抗不了。看不下去的一城只能认输，浩都终于赢得比赛，乐烟再也不用嫁去草原了。比赛结束后，李长歌和魏淑玉提起今日之事，他坦言自己也会上场保护好乐烟，他永远是他们的哥哥。李长歌听完十分欣慰，并提醒他要好好提防一城。与此同时，乐烟过来看望浩都，看着他满身是伤，让人心疼极了。他想知道他是为了什么才上擂台，而浩都一直很喜欢乐烟，可他总觉得自己身份卑微，配不上公主，他不敢妄想迎娶她，于是提议这个擂台不作数，他自会向皇帝请罪。而乐烟想要告诉浩都，虽然刚开始自己非常害怕他，可在后来因为被拐，他一直逃难来到洛阳，是浩都带他回家，其实他早已偷偷爱上了他，只是自己不知道。直到看见他被一次次的打倒，他才开始害怕失去他。浩都也因为他的话勇敢一次，虽然说的情话很动听，但架势却把乐烟吓了一跳，他赶紧认错道歉。此时此刻，两人认清了彼此的心意，终于修成正果。乐烟和浩都约好明天去趟农桑，冷面战狼因为小白兔变成了听话的小奶狗。随后乐烟又去找李长歌谈心，他已经想明白了，自己一直以来把魏淑玉当英雄，却忽视了身边的浩都。第二天，在四方馆内，大漠使团中的一位使者被发现死于房间内，而其他使者都一口咬定李长歌就是那个罪魁祸首，一时之间人心惶惶。幸好魏淑玉带着士兵赶到，在现场找到了一瓶毒药，舍尔看出是迷迷的，而他喜欢他，于是主动将毒药认下，最终认为是使者用药不当才导致中毒而亡。另一边，乐烟和浩都外出考察农桑，看着百姓安居乐业，他希望大唐盛世可以一直持续下去。中途遇到了一位挑着扁担的老者，浩都在前面帮忙挑担，乐烟在后面贴心扶着老者，俨然一副恩爱夫妻的模样。而一城得知舍尔顶罪，他心中大为震惊。这时候太子跟随诚心来到四方馆，此行为十分异常，他却没有对他起疑心。还在遇到李长歌的时候，两个人一顿拌嘴，太子疯狂吐槽浩都，认为他配不上自己姐姐。诚心将两人对话听到，得知了李长歌的皇室身份，立刻禀告给一城，他决定好好利用这颗棋子。乐烟的婚事即将定下来，李长歌因为身份特殊无法到场祝贺，于是他想秀一副善面，
但成品却有点不堪入目。阿诗勒隼看到了他的真心，认为是世上最好看的，他承诺一辈子对他真心相待。随后他趁着李长歌去学绣扇面的功夫，来到太子妃的祠堂，虔诚地递上了自己的提亲信。与此同时，乐嫣和浩都游玩多日，终于想着要回宫了。这时他多看了一眼卖糖人的，浩都立马跑去购买。谁知等他满心欢喜回到马车上时，乐嫣再次不见了踪影。他焦急地寻望四周，最后在角落看到对方，总算是虚惊一场。乐嫣因为扭伤脚走不动，浩都立刻抱起他，这对视简直太甜了。这边李长歌刚离开绣房，就被程心拦下来，借着太子名义让他跟着走。李长歌对他心生警惕，一路上借着聊天的机会盘问对方的底细，没过多久便露出了马脚，被他一眼看出了破绽。而一直到夜晚都没等到李长歌回来的迷迷和阿诗勒隼一起寻找，最终一无所获。两人商量出假装刺杀的计划，在一城面前演了一出戏，迷迷成功地留在了他的身边，又在世儿的帮助下顺利得知了李长歌的下落。西郊木屋外，程心还没来得及进行行动，阿诗勒隼就赶到，将一众歹徒全部解决，并射伤了程心，防止他逃跑。而正准备将其灭口时，李长歌却阻止了，因为如果此时杀了他，会挑起大漠和大唐之间的争端。正在这时，魏淑玉也带人赶来，程心立刻大声呼唤漠北使者密谋行刺太子，阿诗勒隼冲动下将人杀死。听闻消息后，太子勃然大怒，要找出凶手。魏淑玉带人搜查四方馆，阿诗勒隼站出来承认是他干的，并说是义城的命令。李世民询问身边几人的看法，杜如晦认为可以借由此事让阿诗勒部翻不了身，可不曾想义城已经在城中散布流言，称阿诗勒部发兵大漠，让其他部落准备放弃合盟返回。李长歌正因此事忧心，乐嫣恰好前来，他让他再陪自己冒一次险，应对此次危机。随后李长歌和浩都想办法查出真相，阿诗勒部并没有攻打大漠的打算。他带着证人来到使者面前，将真相娓娓道来。这些人本想预谋光复隋朝，谁知早已被李长歌识破，他暗自调兵解决反贼，却还是有一个漏网之鱼，于是故意演了这场戏。功夫不负有心人，这个杨成终于上钩，他挟持乐嫣想要拿到出城的鱼符，李长歌假意答应让浩都趁机出手拿下他，可乐嫣因此伤到脖子，李长歌想为他上药，却被浩都截下来，小心翼翼地帮他处理伤口，并让他不用忍着，想哭就哭。李长歌见状忍不住笑了，这次浩都立了大功，李世民一定会给两人赐婚。浩都的嘴角忍不住上扬，让一旁的李长歌实在看不下去，不得不给他们腾出空间。第二天，杜如晦也铺好了路，他知道因为身份问题，浩都在乐嫣面前一直很卑微，现在他唯一能做的事就是让他入杜家的族谱。从今日起，浩都就是杜如晦嫡亲的儿子，只有这样才能门当户对，体面的迎娶乐嫣。他感动得差点大哭。紧接着杜如晦就带着浩都觐见皇帝，将昨晚清剿前朝余孽的事告知，眼见李世民要治私自调兵的大罪，乐嫣赶紧上前求情，谁知父皇只是开个小玩笑，要罚浩都成为驸马。他一时情急，没有听清父皇治的罪名，直到被人提醒，乐嫣才反应过来，浩都郑重允诺他会好好照顾乐嫣，爱他敬他，不让他受到一点委屈。看到准女婿这么有诚意，李世民也承诺等魏淑玉拿到与各部落的合盟书后，就让他们尽快完婚。谁知四方馆内，众部落正准备签下盟约，李长歌的真实身份却被暴露，迷迷被义臣威胁，不得不背叛了李长歌。在众部落的猜忌下，魏淑玉不得不将人拿下。随后李世民派人前去和义臣谈判，和他达成协议，而阿诗勒隼和舍尔被关在刑部。这天太子前来准备为程心报仇，魏淑玉阻止了他的胡闹，并把程心的真面目说出来，太子整个人都呆愣住，万万没想到自己错信他人。等他回到寝宫后，因此变得颓废不已。魏淑玉看到了他心性的变化，认为此事并非全是坏事。次日舍尔随着义城一同离开大堂，阿诗勒隼身带镣铐也一并回定襄。四方馆内，李世民亲自出面促成联盟，众部落纷纷签下盟约。紧接着他召见了李长歌，想让他留在长安生活，但他想要和阿诗勒隼在一起，哪怕前方危险重重他也愿意冒险。经过种种的事情，他也彻底释怀了仇恨，最终和李世民和解。李长歌来和母亲道别，在灵位上看见了提亲信，两人经历许多，他不知不觉也爱上了阿诗勒隼。这一天魏淑玉来找乐嫣和浩都，送来了李长歌亲手绣的贺礼，上面有他最喜欢的小兔子。李长歌害怕告别，所以才让魏淑玉转送，他也送给两人一对鸳鸯。到了晚上，乐嫣还是担心李长歌，浩都安慰他，李长歌机智聪明，也定会平安无事的。如今杜如晦病重，浩都有个不情之请，两人的婚期未到，但父亲身体已经一天不如一天，乐嫣理解他的心情，他提出先举办一个小型的婚礼，浩都担心会委屈了他，而乐嫣不觉得委屈，他感动地将他拥入怀中，两人心里都憧憬着更好的明天。第二天浩都就自作主张将杜甫装扮得喜气洋洋，杜如晦责怪他太过鲁莽，
浩都解释已经争取了同意，也提前向陛下请过罪，但喜事是喜事，现在国家动荡，反贼四起，杜如会让浩都完成婚礼后即刻前往定襄去平反，一是帮大唐铲除余孽，二是帮乐嫣保护他在乎的人。他让浩都不要担心自己一天等不到大唐安全，他是不会离开的。与此同时，乐嫣已经梳妆打扮好，他拿着兔兔团扇，浩都也穿上了新郎服，两人一起并排走向大殿。他们经历了许多，二人相知相识共患难，最终走到一起结为夫妻。而过了今夜之后，浩都要远赴定襄平反，乐嫣坚定地让他必须去，但一定保护好自己，保护好李长歌，协助李靖铲除异城。两人温情地度过一晚。第二天一早，浩都就马不停蹄赶向定襄。与此同时，李长歌来到定襄城外，与伙伴们一起混了进去，并联系上了迷迷。原来迷迷一直没有背叛过他，当初的揭穿也是故意为之，就是为得到异城的信任，为了救出阿诗勒隼，舍尔主动帮忙成为人质。大殿上，受到威胁的异城只好下令放了阿诗勒隼。几人正准备离开王宫，异城又派人追上来，迷迷为李长歌挡了一剑，最终重伤死去。众人将他埋葬，哭着送完最后一程。接下来两军即将交战，阿诗勒隼和李长歌回到营地，浩都也和李靖大军会合，在铲除隋朝公主的事上提供了不少帮助，也让李长歌数次躲过危险。定襄大捷，等浩都清剿完叛贼回来时，杜如晦已经气若游丝，他撑着最后一口气就是为了见浩都和乐嫣。直到听到定襄大捷，杜如晦终于没有遗憾，他一辈子将家国情怀放在第一位，现在又看到浩都成家立业，此刻他终于可以没有遗憾的离开。而李长歌和阿诗勒隼归隐山田，不愿意透露去处，让李世民将他的名字从史书上去除，从此世间再无李长歌。不久之后，乐嫣和浩都的婚期到了，两人成了亲，从此幸福地度过一生。